大家好，我是何医生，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那么感染新冠之后啊，咳嗽缠绵难愈怎么办？那咳嗽剧烈是不是就是得了肺炎呢？那咳嗽剧烈要不要去医院呢？那今天呢就跟大家聊这么一个话题。那主要聊跟大家讲有4个表现需要警惕，那可能是肺炎的一个问题。那么也教大家有2个穴位来去帮助我们缓解咳嗽。那大家认真听啊，大家肯定会有帮助。那首先呢，咳嗽它主要呢是用来清理我们呼吸道的一个异物跟分泌物啊，是机体一种保护性的反应。那么所以本身咳嗽这一个它不是它不会引起肺炎因为它本身就人体自我保护的一种症状来的。那么其实呢，如果是有出现以下这4个症状的时候我们才需要去重视它。那首先第一个就是咳嗽带有痰的时候比如说咳嗽咳出来痰吐出来，发现跟血混在一起的，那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肺部的炎症出现这种气管细支气管的损伤，然后出现这种破裂的出血，所以这个时候需要警惕，可能就是存在肺部的感染了。这个要及时的去医院拍一个胸部的 CT 来去看一看是否存在肺炎遵医生的医嘱来去用药。那么第二点呢，就是说有没有肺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看一下它血氧饱和度。那平时家里的老人的话，家里面最好有一个指甲式的这种血氧仪。那如果是说我们用这种医用血氧仪测一下这种血氧饱和度都已经低于 93% 了，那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里面这个时候很有可能就是出现肺部的炎症，而且呢这个肺部炎症可以说还是比较严重。那大部分情况下呢，我们静息的这种血氧的饱和度大部分都是大于 95% 的。那如果是说这个血氧饱和度还不错，那如果这个不低于 95%， 那说明就是肺其实还不错。那如果是低于 93% 了甚至更低了，那这个时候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就诊。那么第3个呢，就看他呼吸的频率如果是呼吸的频率变快，同时伴随这种气短喘不过气来这种情况，那么就如果是呼吸频率而且是大于30次以上的话出现这种喘气比较急促了，那这个时候一定是氧气不够了这个时候也是很有可能伴有这种比较严重的呼吸系统的疾病。那么我们在正常情况下，其实静息状态下我们可以留意一下我们的呼吸数一数其实呢我们的呼吸频率不会特别的快的。那如果是说增加到30次以上每分钟，那么这个时候还是一定要去重视一下一定要去重视，大家可以去好好去数一数。那如果是20到30次，那这个时候其实也是可以去医院完善相关的检查这个是属我们的呼吸频率来去判断是不是肺部的疾病。那么第4个呢，就是咳嗽伴随着持续的高热不退，而且呢这种发烧的温度还是比较高降不下来很多时候降下来又升回去，甚至呢还每天的体温还不断的增加，那这个时候就要警惕了。因为新冠的发热一般来讲，年轻人主要就是前3天可能会有一些反复的发热，那3天以后第4天第5天基本上都会出现这种消退的。那如果是高热第4天第5天持续不退，同时伴随这种咳嗽这个时候也是需要小心，有可能是比较严重的肺部的感染导致的，也要及时的去医院。那么老年人特别是有基础疾病的老年人阳了以后，一定要去关注有没有呼吸频率的加快，有没有胸闷，有没有呼吸困难，有没有手指嘴唇发紫等等这些缺氧的症状，定时的监测体温、呼吸、脉搏、血氧饱和度。那如果这些有问题的，刚刚讲呼吸的频率、血氧饱和度有下降，那么一定要去及时的去到医院进行救治。那么有糖尿病的人最好也测一下自己的血糖，如果是出现这种血糖飙升或者说平时有血压的出现血压很高，那这个时候也是需要去警惕的。那么刚刚就跟大家讲了4个需要我们警惕的一个症状，
老年人出现这种症状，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啊！再跟大家强调一下啊，最好做一个胸部的 CT 来去排除一下是否有肺部的炎症。那么新冠的咳嗽啊，通常呢一般情况下要持续多长时间呢？一般呢就是2周左右，那最长的一般不超过4周。那如果是你发现你的咳嗽已经超过2周了，这个时候咳嗽还是不断的加重，那这个时候还是建议啊去医院啊做一下相关的检查。那么这一个咳嗽有没有必要用抗生素呢？那大家要知道一点，就是说抗生素啊，比如说这些头孢啊、阿莫西林啊等等啊，这些它是针对细菌感染。那新冠病毒它是病毒啊，它病毒导致的咳嗽，正常来讲是不需要啊用这些消炎药的，除非自己发现自己咳嗽痰非常的黄啊，黄浓痰特别的多，那这个时候可能它这个病毒感染啊导致了肺炎啊，同时呢还出现这种合并细菌感染，那这个时候它这种黄浓痰非常大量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建议大家还是去医院去进一步完善相关的检查，看是否存在细菌感染，比如抽一个血啊，血常规啊，如果是白细胞增高、中性粒细胞增高啊，那这个时候你可以用一些消炎药啊。所以大家如果单独的这种咳嗽，痰也不是这种黄浓痰，肯定不需要自己自行的去服用一些消炎药的啊。这些头孢、阿莫西林它是处方药，不建议大家私下里面自己使用啊，最好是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那么接下来跟大家推荐2个非常好用的止咳的穴位来去缓解咳嗽，大家认真听。首先第一个就是鱼际穴，那鱼际的定位这一个就是我们大鱼际，这边就是小鱼际。那在我们的大鱼际这个地方在我们的一个大鱼际的正中间这个骨头的一个边缘这个赤白肉际的这个地方就是赤白肉际的这个交界处的一个中点这个就是一个我们的鱼际穴。那么很多时候我们按压一下，可能会有一定的这种酸胀感每次可以按揉3到5分钟。那么第2个穴位呢，就是孔最穴。那孔最穴呢，就是我们肺经的一个穴位，在我们的这个腕横纹上7寸我们把我们的这个太渊太渊就是这个脉搏的这个地方太渊穴跟我们的尺泽就是在我们的肘横纹摸到的这个经的外侧这个就是这尺泽跟太渊连线的然后呢上7寸，它这一个连线呢一共是12寸，一半就是6寸，再上1寸也就是一个拇指的这种宽度就是一个孔最穴了大家看着图可能就会非常的清晰。那我们的鱼际穴配上孔最穴，那么它们2个都是一个不错的止咳的效果的，尤其治疗这种急性的咳嗽是非常好用的2个穴位。那么今天呢就跟大家讲这个新冠病毒出现什么情况需要我们警惕，主要有4个症状，同时呢也跟大家讲这个新冠咳嗽其实是不需要用一些消炎药的，还有就是2个穴位来去缓解我们的新冠咳嗽。好的，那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关注回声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